静夜思，唐·李白。五言绝句。1701-762年，字太白，号青莲居士。我国唐代，即中国汉代，著名的诗人，有诗仙的美名。床前明月光，举头望明月，低头思故乡。床前明月光，疑是地上霜。举头望明月，低头思故乡。